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所以修心有一种叫悟性法修行，也有一种修心的方法叫苦修法。苦修法呢也是修行，悟性法呢也是修行。像你们现在又要苦修法又要悟性法修行，什么意思？又要付出擦地板啦，擦苹果啦，做点功德啦，又要悟性学白话佛法，学佛的语言啦，这样的话你才会真正的开悟。有的人呢用苦修法修行，通过苦修之后得到开悟，得知本源，理解人生的苦地，苦集灭道四圣地里面，因为吃苦苦修也能得到真谛，也能开悟的。所以四圣地里面一个苦集灭道，苦地啊，极地、灭地、道地，这四个地里面，苦地就是靠你的苦修。你苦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感觉人很苦啊？人很苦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感觉要处理呀？你苦得不得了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想想下次不要再来人间了？你身体不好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想想我这个身体一定要弄好，下次不要再犯这个病了？你胃痛的时候难受吗？但是你吃的时候你怎么不想到啊？所以要醍醐灌顶式的来改变自己的思维。有时候你一直苦戒苦修，一心不乱，也是一种方法。所以很多人修心，他也不布施，他也不做其他的，他就是吃苦。他到佛堂里不停地擦地板，擦地板，擦擦擦，然后呢扫地，帮助别人，一直兢兢业业的，他也能开悟。他至少知道在人间没有什么可以争的，已经吃了这么多的苦，很多人就不争了。你知道越有钱越想扩展，越富有是不是越想穿更多的衣服，买更好的房子？苦的人他买不起，他就不去发展了，也是一种修行的方法。让自己经常节约吃苦，你能修成。不要浪费自己的福德呀，福报福报福报完了就没了，福会爆掉的呀。所以说你这人很有福报，爆完了没了，没福报了。所以心要心静如水，心要平衡。我问你们，你们如果听到人家说他怎么样了，如果你们听到人家发财了或者得六合彩了，你们什么心态就代表你们什么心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哎呦真的倒霉，我怎么没有，你看我其实我也，那这个人根本没修好。你看见人家很有钱，看见人家什么没感觉，那很高境界。如果你自己感觉他有他的福气，我们有我们自己的福气，那这个人呢是有修。如果你听见别人好得不得了，你没有感觉，那你这个人呢真的是觉悟。有很多人意如明镜，就是意念呢像一面镜子一样照到自己。人家讲一句话，你就可以看到自己是不是做错了。人家做一件事情，你会对比自己，我有没有去付出？这种人意念如明镜一样，
所以这个明镜是在你的心里。我经常跟你们讲，你的心就像一面镜子，你照到了人间的恶了，你的心里就有恶的种子；你的心这面镜子照到人间善的，你的心里就有善种。所以很多人自以为很聪明，他们呢就喜欢修悟性法。悟性法呢实际上不容易的，人要开悟不是这么简单的，你要完全想得通想得明白不容易啊。悟性法修行要切记切记有魔障的，所以一个人觉得自己很开悟了，这魔障就来了。你们去想想，很多年轻人觉得我很聪明我很能干，我告诉你他就不接受别人的意见了，所以功高我慢了，魔障就来了，觉得自己对佛法领悟得很深，你就魔障来了。到了一定的时候，你的戒律就会越来越少。为什么？觉得自己有悟性的人不肯守戒了。一个人觉得自己很聪明，是不是他不肯守戒了？守戒人都傻傻的。再举个例子好吧，一个人觉得我喝酒从来不会喝醉的，他会控制自己的酒量吗？拼命的喝了吧。如果这个人他不知道自己的酒量多少，他是不是会守戒呢？我喝一杯吧，不会醉的。他觉得佛法都是他懂的，接下来他就乱来了，乱用佛法了。所以戒律会减少，功高我慢，很容易堕落。明明是内心的邪思邪见，很多人就以为菩萨给他的灵感啊。有没有这种人啊？你们没碰到过啊？这么多人在边上要面子，好面子，大家都在，你看我要面子吧，在菩萨面前一磕头，菩萨给我灵感了，菩萨告诉我了，其实都是你自己想出来的。菩萨什么时候告诉过你啊？自己说我今天上香了，准备帮人家设个佛台了，菩萨保佑我。其实他心里早上自己想过的，设佛台他们家里有一个人不吃素的，能不能设啊？早上想过了忘记了，然后他跑到佛台那里一点香，又想到这里去，菩萨给我灵感说他们家不能吃佛台，因为他们家里有人吃荤的。你说是菩萨讲的还是他人想的？所以修行要结合悟修，不能完全靠悟性的，觉得自己很聪明。苦修是什么？你有本事的，你爬在地板上擦地板的，人家不愿意坐着刷卫生间你去刷。你看很多同修他们就是苦修啊，学白话佛法就是悟性啊。你们很多人在这里学佛了，觉得哎呀我修了很多年了，我也用不着做这种苦修的。苦修重要吧？你们在家里，你觉得在家里我不要做事啊，在家里吃点苦，是不是家里就更融洽一点？一个女人在家里能不做事情吗？不做事谁喜欢的？一个男人就算在单位里赚再多的钱，就算你有本事了，你回到家里能不干活吗？所以苦修里面还包括一个问题，就是要严守戒律。我问你，守戒苦不苦啊？该吃的不能吃，该看的不能看，觉得苦吧？有的时候过去抽烟的不能抽了，过去喝酒的不能喝了，过去吃荤的又不能吃了，是不是守戒是很苦？所以严守戒律，念经放生去除障碍，就是苦修。一心不乱，经常不乱。为什么庙里经常叫小和尚进去就不停地做事啊？做事的时候人是不是脑子会想的少一点啊？一个人在做事的时候一心一意做一件事情，他是不是杂念就少了，妄念就少了吧？所以苦修一心不乱，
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不能左想想右想想的，成佛必须靠悟性的。你今天要做佛，你一定靠悟性，但是苦修是基础，学佛人好的修为从苦修当中来，如果没有好的修为，你哪来的悟性啊？在人间是苦多乐少啊，苦多啊，一个人一辈子啊，你们就算活70岁80岁吧，50岁可能是苦的，30年是快乐的，一半一半已经很少了，你们自己想一想不就知道了。我把你们拉下来一个星期来算，你要是上班的人，双休日，1、2、3、4、5苦吧，2天快乐吧？快乐的，在家里做的比单位里还要多，但是这个没有限制，没有压力的做，你说快乐多还是痛苦多啊？每个人到礼拜天晚上就有星期一恐惧症，所以你看每个人到了礼拜天晚上很早就睡觉了，害怕礼拜一早上要起来上班，周一恐惧症，害怕。希望你们要懂得在人间要学会自我控制欲望，眼耳鼻舌身意都会每天有止不住的欲望来吸引你。眼睛有好看的东西吧，现在网上乱七八糟东西你很想看能看吗？耳朵人家经常跟你说好话，靡靡之音想听音乐行吗？鼻子呢，哎呦香的嘞，一早上就像喝咖啡，闻到茶有茶香，到了还没吃饭的时候，你们的鼻子是最享受的时候，人家阿姨在做饭的时候闻到那个香味，那个时候你们都不知道的，其实那个时候是鼻子最享受的时候，吃不有吃不到，真的吃到嘴里了没有什么香的，还是这点味儿。但是就是在炒的时候，哇，恨不得去吃一口，其实就是鼻子在享受的时候，眼耳鼻舌，舌头想品尝好的东西吧，眼睛想看好的，声音想听好的吗？一个男的很喜欢听一个女人讲话，一个女的都是女人叽叽喳喳，突然之间来个男的声音来了，哎呦好开心哦，这是人的一种诱惑，然后意念都会让你有欲望，意念嘛，哎呀我要买一个更好的房子啦，买一辆更漂亮的车啦，我要这样我要那样，止不住的欲望在人间对你有吸引呀。所以学佛人要没有欲望，在哪里体现呢？衣食住行，衣服无所谓，穿一般的就可以了，食物无所谓，住无所谓，不就两个床吗？行只要到了就可以了，管他什么车了，只要有4个轮子就可以了，一路上晃过来都没关系，不要有要求，那么你都是在修行。所以穿的普通一点，遮身避寒就可以了，食的随缘一点，能够填饱肚子就可以了。经常说少吃一口不要贪，饱了还要多吃一口，你去看很多人 take a party， 突然之间有人叫他出去，哎，你出去办件什么事，临走手上还要去拿2、3个，嘴巴里塞一个，手上拿2、3个出去，就叫他办事去了。不要贪，够了饱了是圆融，住的简朴是开悟，简朴能使人开悟，因为简朴的人会产生感恩心。希望你们好好的努力学佛修行，一定要在这辈子一世修成，永照轮回。